大家好，咱们今天继续来共同欣赏学习朴挺桓布衣大全的第2集的内容。在没有开始之前呢，首先我要感谢以下这些棋友们的点赞啊。首先有这个近期的咱只是说近期，品味经典88，EQUI Nox 紫神光路，祈祷雅士，这都是咱们铁粉了。肖大侠是吧？沙漠高山李少成，还有这个百胜百，麦格尼巴伊 FM Not，B 站尾号706 X 丹尼尔大虎快乐围棋异动的心，这是应该是姜育恒的歌迷了是吧？无不孝之真人醉饮黄龙方毅大哥尾号413 B 站还有这个穆铁真，感谢以下网友的这些点赞当然还有可能我没有说到的那是我一般我是只看到了30号左右的没点到的那咱们下次谢谢这些棋友们的点赞，因为点赞对我来说现在非常关键了是吧？这个咱们这个频道能否继续发展，因为我也不买粉，我也没法推广自己，就是说纯靠这个算法推荐的话，那只能靠是大家众人拾柴火焰高是吧？还有就是这个肖大侠提出现在这个棋盘下方有看不见的地方，这个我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因为我录的这个节目都是统一的这种截屏格式，按理说要出现这种情况的话，那以前的可能也都有这样的现象，这个以后咱们再看什么原因吧。今天咱们继续来看这盘棋，这盘棋呢是2017年4月17号麦辛杯9段战的半决赛，由执黑的崔德汉对朴挺桓。17年的朴挺桓已经恐怕早就走下坡路了是吧？不过他能战斗在第一线就不容易，因为同期的你像孔杰呀、古力呀这些人早就消失了，孔杰人都不知道跑哪去了。所以说古力那攀上了这个找了个好靠山，挂角现在都是以挂角，没有分头了，都认为理论上现在都是认为挂角好。像这种棋在以前的那都是看不到的。这个拖还是比较好理解的，拖完以后这种虎还是以前老的下法，防对方的点。推一排，这时候点也是不好棋这时候点呢是找调子，再一跳，这调子非常好是吧？那白棋选择这个虎的定式，在这里是非常合适的，把对方呢走成菱形。这时候点也是不好棋了，这时候点以后防了对方这个硬挡下来。这手碰体现了这个崔哲汉大局观50手这个棋还早，还很难说现在谁好谁坏。上一盘棋呢，这个崔哲汉输给了朴挺桓，那么这一盘棋呢，
就进入了决赛了。对手叫尹金相，这个名字老是经常出现，但是对不上人，没看到过这个人长什么模样。黑棋的尹金相啊，上来走了2目外，这个战术是挺奏效的，是吧？扰乱了朴槿桓的思路啊。这个手脚方式是最早见到的是在武功正术大漠作战法里面出现过。这盘棋应该说是一场脆败呀，感觉突然间朴槿桓呐短路了。这都还正常，这都下到这儿呢。如果说白棋，如果是我下啊，我觉得这个棋就正常走呗，对不对？你是选择粘上啊，是吧？还是在那靠出啊？反正都是一盘棋，结果他跑这儿走一个来，这个棋就不走了，白棋就不走了，这损失太大了。因为毕竟啊，你在外围也投资了这么多了，是吧？你要是不蹬出来作战的话，就让对方这么一提，这前面这些都白走了，这脚上的损失根本就补不回来。棋下到这儿，那个谁，这个朴槿桓呢，就已经是形势已非了。最终这盘棋是中盘负，再一断，这个棋行吧？这白棋，这棋已经是很惨了，我觉得很惨。上一盘棋呢，尹金相是吧？靠着这个一个双目外赢了以后啊，这朴槿桓状态明显下滑。这是17年的5月5号，朴槿桓下的围甲，中国围甲对陈阳烨，他吃黑，又输了。那这个手脚方式什么意思呢？这个因为我也没有这个看到关于这方面的介绍啊，大体上就是什么呢？如果你逼过来，它可以脱先，它脱先，不像这个，如果你在这位置啊，原先老式的下法在这儿，它一逼过来以后，马上这个点入还挺严厉的。像这个棋形，它就算挡住也无所谓了，是吧？它就让你都在底下走，你要不走呢，他反过头来他来走，是吧？我理解就是这个含义吧。然后他挂角，你看他就是这样，他就逼过来，这种反夹还是人类的下法是吧？这都可以理解吧，正常下法。这个时候来试一下应手，时机还是不错的，是吧？
反正你这个棋如果是这么搬呢，你还欠一手棋，这里面还有个断，外搬又不可能，这个棋挺难受的。到这个时候啊，我觉得这个白棋相对来说还是比较主动。那这盘棋最终是白棋胜。回到韩国，这朴槿惠呢，5月15号继续这个麦辛杯决赛第2盘棋，因为他第1盘棋输给尹相了，这盘棋他不能再输了。这盘棋他执黑棋。这前几盘没有看出什么所谓 AI 套路了，基本上还延续着人类的招法。目前为止，白棋走的还都正常，双方没有说有太多的，我个人认为啊，没看到什么不解啊或者疑问手之类的。这里面就是说，你如果挡的话呀，就让对方这个扳成了先手便宜了，他甚至可能再虎一个，然后再来，你等你扳的时候，他再来出头，所以这个棋必须得反击。这里面如果挡的话，这个挡啊还是很严厉的，这完全封锁，所以这个棋呢，他就他把这个要点抢到。棋下到这儿，我的判断呢，黑棋还可以，毕竟现在没有什么太明显的弱棋，而白棋现在这块棋还需要处理。走了个大飞，这个挺怪异的。下到这样呢，我也看不出来这个棋谁好谁坏，应该还算是一个双方焦灼的状态。至于说这个子他打吃他为什么不跑，这个我想了很久。他这个棋现在争子是有利的，只是说他如果跑的话，可能会担心对方走这个，然后虎了出头。不知道这个棋我不太知道它后续会是什么样，这只能到实战当中再看了。5月15号，这是5月20号了。韩国为家，他执黑对朴槿惠，中盘胜。我再说明一下，咱们这个朴槿惠布局大全啊，是属于什么呢？就是说围棋里面啊，武国中树曾经讲过，围棋里面分为2种，一种呢就是快速打棋谱，另外一种呢是这个详解。那咱们这个内容就是快速打棋谱，不需要你都理解，你只要照猫画虎，照活画瓢，培养棋感，这是第一位的。因为很多东西你是没法都能理解的，你又不是这个朴槿惠本人，对不对？你又不是这个一线的顶尖棋手，如果你都能理解了，那你就成他们了，是不是？这不可能的。所以打棋谱是就是说一种棋感的培养啊，就是属于这一类的，所以不要太较真儿啊。好，我们再看这盘棋，这一盘棋是朴槿惠的黑棋。朴槿惠其实很愿意下这种便宜的迷你中不溜。
我对朴显信这个印象最深的就是他在这个三星杯啊，对这个赵志勋，对赵志勋最后他是输了，那个时候赵志勋已经50岁了，可能印象挺深的。除此之外，我对他没什么印象，就知道他挺能磨的，他也属于一个铺地板的棋。上一次有一盘棋啊，这个朴警官走的是这个靠，失败。我当时的判断就是他这个顶了走了扳，是吧？你还要补，那这个棋就差很多了。所以这个棋他改进了，这次他走的是这个。那盘棋应该是对范云若吧，变成了这样。看来这个单关跳依然是要点。好多盘棋啊，不光是他，我印象中就古力好像也是这么走，就那时候是位置在这儿，这个跳出也是要点。这里就别再教条的挖了，是吧？挖的话这个损实地了，这个位置刚刚好。目前为止，我觉得黑棋是非常顺风顺水啊，这个配置都不错。我个人认为是白棋是比较失败的这步怪飞。其实后面呢，看朴槿惠很多棋啊，他这个天马行空走的都是很奔放，这手棋也是普通人不容易想到的。顶，这是反击好棋。这下一棋呢，又是一步好棋，就是没有打顶这个，下成这样，这个结果后面肯定是白棋的苦战。麦辛杯9段决赛迎来了最后的一盘棋，这是尹君相的黑棋对朴槿惠，朴槿惠执白胜。这个高拆2来了。像这种逼啊，我不认为是什么好棋。你就是逼完的这边明显给对方这个形状还是不错的，我觉得。关键就看白棋怎么来破了啊！又是这个怪飞又来了，这个打入啊，让我想起了以前其实我对这种形状我还是有所体会的，就是你打入之前先空军掩护，然后在地面投入，就是外围有点这个高位啊，有一些子，然后配合的再打入进去比较好。如果底下这上面什么都没有，直接打入，这个对对方威胁是非常小。那他这个棋目的就是这样，他34、35交换以后啊，置这个子于不顾，是吧？马上就来这个先动手为强。当然他再来这个我就说不清楚了，但这就是彻底要掏光，后面没有了啊。这是50手。5月29号 LG 32强对变相一，那个时候就变相一就是说已经出道了，是吧？现在叫什么卡皇，说就是他。那这盘棋呢，变相一是输了，黑棋是变相一。这盘棋双方走的就已经不是以前的人类的招了，是吧？像这种棋我头一次见啊，
这高拆我也没见过。看来这个时候已经有所研究了，就是所谓的这个蜻蜓定式是吧？米氏飞刀，我就觉得这米氏飞刀这名字就不如叫它蜻蜓比较好，这名字太像个蜻蜓了。当然我相信呢，他们研究的呢也不是说面面俱到啊，你就顶尖的他也不是电脑，他不可能都所有的变化都研究透，他可能就一个局部的一个变化，他把它研究透了啊，拿出来用，这是有可能的。这个地方呢以中府为主，它就这个角就当它活了。白棋就在这里先把自己安定住，站稳脚跟是很重要的。这手棋要干什么？他一方面呢是兵临城下，是吧？对这个脚步呢以后有所企图。另外一个，他是还是为这里的断做准备。今天这个嗓子有点不太舒服啊，打住，他就断了，又脱险了。就是这种地方可以看出高手和业余的棋手之间区别在哪儿，就是说都不定型啊，扔这儿不管了，然后呢再在别的地方继续来，哪一块就鸡蛋里挑骨头，哪块有缝往里那再往里钻。那个业余棋手特点什么呢？就是走上去我就得把它走到底，普遍是这样的。那就是这时候什么时候该收手，什么时候不收手，这个是这个高手跟这个低手之间区别，这个很难掌握，是吧？很难把控，不容易。好，这50手棋出去了啊。那这盘棋呢是上盘棋他赢了以后啊，他对阵的是姜伟杰 ，LGB 的16强战了啊，他吃黑棋，惨遭淘汰呀、这盘棋啊，黑棋是这个朴内桓。现在这种小飞手脚啊太多了，是吧？星位小飞手脚成了一种常态了。那这盘棋呢，他给出了关于为什么啊这种变异迷你中国流要下到这儿，给出了答案。就是说你拆到这儿，哎，我逼到这儿，你下这个形状啊太拧了，白棋可以考虑贴一个，也可以考虑马上就脱线再走别的，毕竟是拧型嘛，再走也没什么意思。所以黑棋来走这个。还有就是这种单关手脚的时候能靠就别小尖了，以前关键中好像都是小尖，现在都是这个靠，这 AI 好像也是推荐这种想法。他贴了一个，这个棋贴好不好不知道，在场这里就形成了一个第一场战斗。这个打入怎么样？这个打入的结果应该说不是很满意吧？
这个结果并不是很满意啊。毕竟你这边没封住头啊，但是它封不住，它这个冲了挡了断，这个棋麻烦，所以他现在积蓄力量。这边再一靠，这个棋我觉得白棋已经在这个方向来说，应该说白棋是不错的吧。这个出头也很舒服。46、48这两手棋都是挺进中原的，这都是很好的棋，我觉得。这形势来说，我觉得越来越对黑棋不利啊。这50手棋出去了，那这个棋结果，我觉得黑棋肯定是麻烦。输了 LG 输给这姜伟杰之后呢，6月3号，韩国维甲的对阵，他对直白，对这个叫金庭贤呐。这盘棋可以说是他的一个恢复元气。像这个多了，其实以前老的也有，但是后来由于这个夹出现以后啊，都下夹，现在呢又回去了，又都这个了。像这种地方是非常要注意的，就是说为什么要把这个冲掉呢？就是让你这个刺变成个迂形，下不住手了。这个跳也是为了中府做准备。反正不怕啊，这个地方他不怕，他这里面因为这是个先手。这种棋形啊，46啊，大家要注意，就是这种棋形是形状的要点，但是黑棋还是冲击了，还是来这个挖，效果怎么样不知道。到目前为止，我觉得白棋应该算是比较好下吧。韩国维甲对陈世应，陈世应这名字我听着怎么像是来自于台湾的朴槿环的黑棋。这盘棋朴槿环又赢了，改路子了啊，改走小林流了，星小木了。因为星小木应该是 AI 时代黑棋的，可能是出现率最高的下法，是吧？关于这个，为什么不走这个？走这个的话，它是扳下来，是吧？都不是走这个所谓的这个大斜了，都是扳。这里头是，这个是我需要记忆的地方，就是一般当然我实战我也这么下过啊，
就是说它这个二线低夹是飞的居多，飞的居多。这个棋啊，我是不太赞同。这个白棋往2路上飞，好吗？这个棋，我觉得这个棋怎么也应该往上走吧。这不懂啊，这棋它为什么这么下？全跑到2路去了。这棋肯定是不满意的。陈曦用这些招我是不理解啊，完全不理解。我觉得这么下很亏啊。反正我觉得现在就是说3线的被压制，这都是实际上是亏的一方。4线呢，应该算是一个2分。那你像他这都整全是2路，这能好？还有就是这个尖冲，不一定非得赢，是吧？44像这种尖冲啊，以前见着尖冲都赢，那受李3号影响，这个觉得不走好像亏了，实际上不走就没什么关系。这就是前50手棋。好，今天由于时间的关系呢，咱们内容啊也就是这些了。希望各位棋友啊还要继续大力支持啊，多多点赞，这是咱们这个频道啊非常需要的。那好，那今天呢就到这里了，再见。